大家好，我是91年来自台湾省桃园市龙潭区的青年柯顺全。我的祖籍是云南省西双版纳傣族自治州的勐海县，我现在定居在云南昆明。最近头痛、头晕、失眠、记性差，当地人说啊，天麻一定安排上。在云南昭通地区有一道名菜叫天麻炖鸡，喝了会有效果，真的那么神奇吗？这带大家一起去尝一尝。当地有句俗语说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如喝碗天麻汤。听说定期喝些天麻炖汤，对于缓解头疼、头晕、失眠都很有效果呢。天麻鸡，不以天麻、三七为主的20多种纯天然名贵中药精心烹制而成，具有独特的风味。此佳肴汤色乳白，香气扑鼻，味道鲜美，清淡爽口，口感极佳，为宴席之珍品。经常食用天麻鸡，可祛风除湿，补血补气，止眩晕，活血化瘀，降压滋阴养颜，延年益寿，老少皆宜。当滋补的当地土鸡遇上赛人参的天麻，一份汤鲜味美的鸡锅就诞生了。天麻土鸡啊，有一种独特的香气，这种香气很大一部分离不开天麻。天麻自在的香气啊，闻起来特别疗愈呢。刚上桌的鸡汤，汤汁浓郁醇香，趁热赶紧先喝上大碗鸡汤，喝完汤就可以开始吃肉了。就是一开始我喝这个天麻炖汤的时候，就觉得它那个味道特别的那个神清气爽的，特别润喉的。然后喝了一段时间，不到10分钟嘛，就是我原本比较昏昏欲睡，但喝了以后就特别有精神了呢。它这个不像咖啡似的那种就提神，它是那种心理上的换暖暖。对，是那种整个是从心向外那种疗愈感觉的。而且这家餐厅的那个天麻炖汤价格也不贵啊，就不到200元啊，就是觉得它是很适合亲朋好友，就是平常有空的时候可以来品尝这个天麻炖汤的。而且它的用料很丰富。对，用料非常丰富的，各种，对啊，那个像是有薄荷，还有天麻，还有三七的，对，还有竹荪的。而且我品尝完这个天麻炖汤之后，发现这个炖鸡汤它那个汤的色泽是没有变得很浑浊的，就代表说我们商家是非常的用心，他把那个杂质啊和血水是清除得很彻底的，对，味道也不变了，对吧？色泽也不变了。如果你经常熬夜，偶尔有头痛的毛病，那你不妨试试喝天麻炖鸡，连续喝2天就有减缓的效果。我不多说了，我接着喝了。